火球撞到地面之后呢，我们还可以补充一样东西，就是产生一个音效啊，一个爆炸的音效。但是这个音效怎么加呢？有一个叫做 play sound at location， 播放位置处的音效。好，这一个它的作用是什么？就是在位置处爆炸之后来产生一个衰减音效啊。我们来试一试。首先获取到这个act 的位置啊，也就是爆炸那一瞬间的位置。这个位置呢，放在这个音效处，音效的位置。好，另外还做一件事情，就是来创造一个这个衰减的设定，以供在这个地方来进行选择。如何来创建一个衰减呢？在我们的音频里面啊，刚刚我找到了一个这个火球击到地面这个声音，这个声音可能有点大。然后呢，再创造音效衰减。好，用着这个衰减是用给谁的呢？这个叫做 fileable hit 啊 ，fileable hit。好，默认情况下就 OK 了啊，默认的就 OK 了。我们再在这个火球这个地方来选择刚刚我们下载的那个火球的音效啊。当然这个地方呢，我没有提供给下载，你可以自己找一个这个火球撞击地面的这个声音。另外选择我们刚刚这个衰减。好，另外刚刚我觉得音量有点大啊，所以在 volume multiplier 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把音量乘以0.5啊，降一半。我们再来看看这个火球，还是有点大啊，这个声音还是有点大。0.1左右，我们试一下，就差不多了。你会发现这个火球它是带什么呢？带衰减的啊！你隔它越远，它的声音就越小；隔它越近呢，声音就越大。好，啊，这是我们补充的一个东西。